就在刚刚，一则重磅新闻突然霸榜各大平台热点头条，一艘载满1620人的巨型邮轮突然在海上遗弃消失，航运公司苦找4月未果。可谁知就在今天，公司的另一艘邮轮科尔贝鲁斯号突然收到了来自消失轮船普罗米修斯号的求救信号。虽然信号只有短短的一段坐标，但船长还是果断命令改变航线向消失的邮轮进发。当他们赶到坐标附近，果然大老远的就发现了普罗米修斯号。然而整艘邮轮不仅没有一丝灯光，就连周围的海水也安静的犹如一片死海，消失了整整4个月。似乎所有人都认为对面的船上一定无人生还。船长艾克带领几人登船查看，谁知让人意外的是，尽管船上到处破乱不堪，但他们竟然没有发现一具乘客的尸体。就在所有人都疑惑不解时，女主二翠突然发现了一只蓝色的甲虫，仿佛在鬼使神差下，甲虫带着二翠来到一排柜子下方，只见柜门被铁棍卡住，似乎里面关着什么可怕的东西。谁知下一秒，所有人都吓得不知所措，只有二翠壮胆抽